s'appellerà, nominerà. And there's a bird in the sky looking right at us, seeing the footsteps we each take as we're closer to me at once. And there's a bird on the tree seeing right at us as you walk in the coffee shop. 成为仔，今天是我们很重要的日子。 也很感谢各位出席的来宾，虽然有时你跟着我，你会觉得很闷，因为我每次回来芙蓉都会待在芙蓉，也没有去很多地方，也没有带你去这里走街，去那里走街。不过很感谢你一直以来的体谅，因为你知道我从新山回来很累，也很高兴你每一次会抽空从芙蓉下去，特地搭巴士下去。 欣赏找我，然后陪我啊，不知不觉我们已经在一起3年多了，在这么遥远的距离，我们只是靠信息、通电话，有时打下 video call 来维持这一段感情，也很感谢你一直以来陪伴着我，在这3年多，我们经过很多风风雨雨，也有。 开心过，吵架，直到现在，在我投资失败的时候，很感谢你一直的陪伴，鼓励我，让我振作起来，在我最需要你的时候，你都会出现在我面前。希望在接下来的日子，你能再一次给机会我，牵着你的小手，让我陪伴着你走下去。肥妹仔，你愿意嫁给我吗？ That's the day we first met. So I say, come away with me. There's no regret, there's no return. Oh, I need a shoe, so baby. There's a bird in the nest crying just like us. Our love has been Steven 必须作为的求婚成功，幸福快乐。 永遇爱河，幸福快乐，白头偕老。老板娘，祝你们幸福美满，永远快乐。祝你们幸福快乐。怎么样？周三贵子，三年抱了。祝你求婚成功嘅话，就开开心心，幸福永远，白头到老。祝你婚姻美满。 千千万语都代表咗我对你的爱。我会勤力啲搵钱咯，俾佢无忧无虑嘅生活咯，之后会换大车、大屋俾佢住咯，同佢生翻七八个八个咯。 上班七八个咁样先咯。